学学习导读，请各位前先检查自己的麦克风是否都有关闭。开经记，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恭送永嘉禅师正道歌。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，不求真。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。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蕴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劫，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觅。彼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，无不生。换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肆大，莫把捉。即灭性中水影浊。不好意思，后学电脑有点怪怪的。诸行无常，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圣，有人不肯认情正，直接根源否所应，摘叶寻之我不能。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理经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尽五根，得五力，为正乃知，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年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骨神清风自高，貌翠补刚人不顾。穷世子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长无价真。无价真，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吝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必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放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土自皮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恶言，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？中一通，说一通，定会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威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语默动静体安然。
宋玉风刀长谈判，假饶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忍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余诸融入何忧喜？入深山，住兰若。曾吟幽邃藏松下，悠游静坐野僧家。去即安居时潇洒，绝即了不施功。一切有为法不同，住相不施生天福。犹如仰见虚空摄虚空，视力尽见还坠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十相门，一抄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既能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坡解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彪形虚是迟，如来宝藏清踪迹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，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迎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，或达空。波因果，莽莽荡荡遭殃祸。气有浊空并亦然，还如病逆而投火。舍妄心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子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通摧外道心，早成却天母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辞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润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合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赞，体若虚空悟崖岸。不离当处常湛然，逆极之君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莫得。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庸塞。有人问我解何宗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款惑。见法床立中指，明明佛事朝夕事。第一下设手传灯，28代积天际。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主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妄本空，
有无俱浅，不空空。20空门圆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衡。衡垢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即真。皆末法20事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去甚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碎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述更尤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生辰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耳重水厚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野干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莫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真。不是山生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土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蹭蹬绝须行，多年枉做风尘客。种信邪，错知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亦小癌，空拳指上生死解。直指惟越往施功，根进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须还数在。昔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争得菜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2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真罪劫。维摩大士顿狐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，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恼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粉骨碎身为逐仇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欧，一切圣贤如电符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慢镜图，谁见螳螂能拒策？大象不游于兔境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放苍苍，未了无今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
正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夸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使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不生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顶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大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女张志雅，姓氏林离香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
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。恳叩请辞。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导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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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